怎么，见到先祖，尔等还不下跪？你设计残害小轩，要取他心脏，残忍至极，你不配做祁门宗先祖。可惜你只有一个元神，要不然你也是不错的妖孽。交出祁小轩，否则我将这儿夷为平地。少跟他废话，他现在已经不是人了。他确实不是人，他是妖。 嗯、真相我们已经知道了。五百年前的巅峰谷，并不是世人所说的妖邪诞生之地，而是守护四方的神灵居所。是他杀害了大山神，玷污了四海之源，致使明海泛滥，用妖术蛊惑众人和山神瑞兽，让人和所谓的妖自相残杀。 才是罪魁祸首。我们都被他编造的英雄传说欺骗了，流传至今斩杀妖帝的除妖仙族，才是真正的妖帝。他没了心，受到诅咒，不能离开巅峰谷半步，否则就会受石化之苦，所以才设计层层圈套。他要的，就是齐家双生元神的心脏，离开这里，这才是他真正的目的。 <laughs> 你说的没错，但这都已经不重要了。你们现在知道真相，已经于事无补，因为你们每一个人，都会死在这儿。而我的英雄传说，会随着我回到大陆，继续传送。 列阵！是。是 金刚诀是关键，来金刚诀。 我被这荒无人烟的地方困了五百年。 没人能阻止我离。